走吧。你现在引车不是这样引吗？你往下引呢？啊，往上摩擦呀，很简单啊。对。哎，最后这边有点东西。你这样，因为你敲的时候，你基本上是这一摆，甚至有点后面，对不对？但是你拉的时候呢，你要这样摆，另外用力啊，你这敲是这样用力，对不对？你的拉一定要这样的。所谓拉是小黑算数的，你必须给它更多的从下往上的力量，是吧？你不能直播往前来，你现在把这直播往前的都改成从下往后推的，对。你现在呢，可能是五六板不错，你练着练着就变成五六板又两板不错，三板慢慢你那个跟版型跟那个动作节奏就找到了。你现在还有点一会儿那原来那劲儿出来了，但是你能力绝对有，而且你挥拍的速率绝对够。Thank you.